这里是台北市儿童新乐园，一座启用年龄刚满一岁的全新乐园。清晨六点钟不到，维护组的人员已经陆续到班了。今天跟咱小跑有点么寒，是哦，对啊，哦，开始了，等下搁一天啊。这么早哦？早起早睡早起，身体好。现在距离游乐园开始营业的时间还有三个小时，经过例行的勤前教育以及任务分派，游乐器材的安全检查作业随即分组展开。哎，组长，你今天是12还是9？现在先9，待会我跟控制中心变成换成12。哦，所以等下是摩天轮检查，咱今仔先摩天轮，还有宇宙回旋。宇宙回旋。组长林义军和技师杜玉波，两人之前的工作都是负责台北捷运车厢的修护保养。他们对于机械的维修运作，功夫深厚，态度谨慎。哦，我直接去机房了，因为上面要那边开之后，那边才能动。我去把它取消，你先去机房。好，来上面。好。摩天轮开机，开机等一下摩天轮才能转啊。用手动定位。手动定位，这个先较准，准这个。组长，他现在压力已经饱了。好啊，那就先让他动，让他动。我可以先动动看。对，就看他动。看车门联动。车门联动画面，看车门有没有开。有，车门讯号正常，正常。开六号开，开正常。六号关，好关正常。15开，15开正常。乐园开幕至今一年多来，关正常，累进的入园人次已经高达200多万。可别小看这些单调重复的测试动作，这些动作可是直接关系到游客们的安全。我们早上的时候必须要去测每一个车门，它的联动是不是都是正常的。那这确保说，万一今天有车门、车厢门没有关的时候，它会在乘场就会停止了，自动就会停止。阿波，我需要做车门联动测试。好，让它出乘场。好。阿波，自动停机吗？自动侦测 ，OK， 正常。OK， 车门联动装置自动侦测，系统正常。正常。摩天轮有27个车厢，每个车厢都像这样不厌其烦的逐一测试。其实做好这些安全的把关，这些做完了会觉得心情很愉悦，因为每个小孩都是父母心头的一块肉，不能有任何闪失。老师就有说啊，快快乐乐出门，要平平安安的回家。那出来玩，来这边平平安安就是我们的责任。看小朋友玩得快快乐乐，我就会很开心。对啊，虽然是每天必备的安检测试，还是让整个乐园的气氛特别不一样。乐园像进入警备状态。一号，安全带检视。安全带正常。安全带正常。安全链条正常。自锁螺帽、锁固链条正常。现在安检结束了，工作人员还得亲自坐上了飞椅。好，做完各项工作，自己敢做，别人就敢做。维护组的成员以绝对零故障来作为工作目标，他们都不想看到小朋友失望。六号车厢，六号车压力43，43，驱动轮，驱动轮正常，侧导轮，侧轮，
A 赛 OK，A 赛 OK，B 赛正常。副载轮，董啊，你检查电刷，把电刷检查过去。A、B 赛接正常 ，A、B 赛接正常。九点整，邮局的安检作业完成，乐园的大门可以放心大开，欢迎小朋友了。有了小朋友，顿时充满了生气。杜玉波的心情跟着雀跃起来，他真的非常喜欢小孩子。那个东西按捺不住，这个去按捺不住。对呀，欢迎你们来玩。啊，不要跑哦，慢慢走，一定都玩得到。注意安全。旋转咖啡杯的吸引力显然大过于老师介绍的波波叔叔。用走了，用走了，用走了，一定玩得到，用走了，慢走，一定玩得到，慢慢走，不要跑，慢慢走，慢慢走啊，慢慢走。小童哥的一举一动在杜玉波看来都是可爱的，这点让他深深乐在工作。那每天我们就是开那个开机之后，它正常运转的时候，我们再来，我们还会再来看一次，看它平常运转的状况正不正常。因为我们已经很习惯做这样的事情，而且这是我想要去解决的事情，啊，每天我们就是要做，把这件事情把它搞定，对啊，就很有成就感。游乐园占地5公顷，13项游具要在开园内的8小时里保证运转无误，维护组的人员随时都在待命中。现场突来的状况让大家绷紧了神经。林义军呼叫控制中心，人员已抵达货梦车，16号货梦车不能动，人员现在目前进行检修。排队等候的人潮，小朋友失望的神情，现场投入抢修的人员必须暂时抛开外界的压力，专注的抢修。来，好，这样子，1、2、3。那另外，请你派员到摩天轮6号车厢的机组等候位置。是的，收到。好，组长 OK， 来放下。1、2、3，小心。好。冷气不冷，请叫他们去。弄哥，6号车先去摩天轮，他说冷气不冷。摩天轮冷气，你们先过去。维护组人员凭着精湛的维修实力，以不到5分钟的时间，火速解除了这场碰碰车危机。开园后入园人次突破200万的台北市儿童新乐园，13项游具的安全维护让工作人员忙碌不已。他们从清晨6点钟忙到刚刚危机解除，现在总算到了可以稍稍轻松的午餐时光。东跑跑西跑跑一直在走，所以很正常。工作的紧张加上忙碌，鸿明堂在12月的寒冬里竟是满头大汗。看到其实邮局正常，所以我们就开心的事情，就不要突发事件，然后比较不会那么紧张。走，吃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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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吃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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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吃饭最开心了。最
前天才买，就是这只啊，就这只哦、喔。上次跟你讲的啊，铁血菇的这个，就这个、喔，最新的2020钢弹，就这只啊，就这只哦、喔。一起吃中饭的三位技师，大家都是以前一起修电联车的老同事。我们以前曾经都待过北投机场，对。那其实我们工作起来都会，就会有一个默契说，譬如说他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那我要去做另外一个，然后我们两个搭配起来才能把这件事情完成。彼此有工作的默契。从2014年起，儿童新乐园转由台北捷运公司接管营运，乐园里目前多数的人员都是由捷运公司转调过来。我比较喜欢在儿童新乐园这种环境工作。我们希望说，哎、欸，我们游具顾好，那小朋友很开心，那我们就觉得心情很快，就很高兴，对不对？我们希望说，哎、欸，游具弄好好的，那小朋友做的没有问题，他开开心心，他可能跟叔叔啊，叔叔辛苦，说谢谢，那我们就很高兴，这样子，就觉得值得。小朋友与乐园之间的连结，杜玉波尤其有体会。他的童年记忆曾经在乐园里刻过一道很深的失望。当时哦，我很想跟我妈妈说，妈妈，我嘛要生那个，啊，有一只马会生那个。伊甲我讲，他跟我说，你有来看看就好了，不用玩。对，我就觉得那里面的小朋友那么幸福，为什么我不能玩？对，我就觉得我好失望哦。所以我想说，等我有一天我长大，我会赚钱。我一定要去里面玩，我一定要做里面幸福快乐的小朋友。可是我现在已经长大了，我随时都可以玩。对，我不仅玩，我还记得去照顾他。游具一定要把它修好，精神就是把它搞定。游乐园的游具每天都要承载接连不断的游客。要达到每日运转零故障的目标，还必须靠着日间在现场反复再三的观察。你现在是锁紧了，没有错，就是。等一下，我们刚才吹太紧。修圆了。天空的暮色映着下班回家的车流，云霄飞车的轨道上却还有两个孤单的身影。早上组长林义军发现轮子的高度有点异常，担心影响飞车的带动速度，奉命的两位组员特地留下来进行维修。可以吗？还是你小心的风格好像不行，就是先哇，对啊，卡住啊。来，那你欸、我先拆这只吧、你往上拆，再往上，来，这只不够，哎呀，好，等一下，我撑着，小心，好，来，来，这样，拉起来就好，OK， 哇，落油，接一下，来，谢谢，终于拆下来了，对，而且它还是有漏油的状况，那。我们可能待会要对马达做检修，有油就是不正常，对，它不应该有油出现在上面。现在时间是晚上8点了，康康决定还是把组长呼来，量一下那个煮矿值，2.8，三项平衡，煮矿值 OK， 算正常 ，OK， 好。那如果在允许的范围值，代表说它的油脂还没有进入到我的马达线圈里面，那这一颗马达就可以待会清洁完毕后就可以安装上去，就可以再运转了。他们通过仪器测试，确定了马达的基本功能没有受损，明天云霄飞车的运作不会受到影响。平常我这边会放一些我的盥洗用具，那包含我的牙刷、牙膏，那包含我的衣服，因为有时候在这边，因为尤其台风天什么那些防台措施，我们会盯着全部我的衣服，我的自己的
习惯了，只要洗完澡，我就还可以再撑一段时间。大家工作同样的伙伴开起玩笑说，这是小朋友的天堂，但是是成人的地狱。其实澡刚开始来的时候，其实还很不能适应。虽然是大家都是机械电器原理都是大同小异。组长林义军也是从捷运公司调任过来，投入这个职务，他费了很多功夫。在开园前，我就先去把国内的游乐园我都去过一趟，特别去，而且特别去跟人家请教。在开园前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有原厂意大利的技师在，那时候就是扒着原厂技师不放，一直问到晚上八九点。老照片中半闭着眼睛和小朋友一起坐在旋转杯里的小男孩，是三岁大的林义军。童年时期在儿童乐园留下的记忆，让他印象深刻。那时候很开心，但是现在长大了，坐了很晕，只有可能。其实我也不晓得我会有一天来儿童乐园工作，那只是说心里觉得百感交集。小时候是人家一些大哥哥、叔叔、阿姨服务我们，那现在反而是我们服务他们。其实相对立场角度换的角度来讲，其实感觉蛮有成就感的。组长林义军是现在乐园安全的守门人，所有小朋友大概都像他女儿一样，羡慕在乐园工作的大人们。他们都认为说，爸爸你的工作真好，每天可以玩这些。但是他们都不知道，爸爸在这边工作是好辛苦的，不是每天玩，是要每天照顾好这些游乐设施，让你们每天玩。工桌上还有处理不完的公文，组长今天又要错过了家人共进晚餐的时光了。好，好下，下，好，上楼，顺利哦 ，OK 啦哦，天没有接啦。最后一点哦，小心哦，现在转，那看看轴有没有异音，那些观察一下。好，收到。那转动的时候，听听看轴承有没有异音。好，最后你可以转动了。这时候摩天轮转动 ，over。阿波，你小心，我速度会加快，我要测到0.3。好，收到，加速到0.3。开始0.2、0.3逐步上升，速度 over。副校组长，0.3现在状况都正常，电刷也都运转顺畅。看上面风好冷哦，很冷呢。好，上面准备完毕，那麻烦启动寻宝船。收到，手动启动寻宝船，那请助生注意自身安全。游具上爬上爬下的叔叔哥哥们，他们和小朋友一样，都曾经在游乐园里编织过各式各样的想象。现在他们是游乐园的守护者。以前只要那个有点高度或有点速度的，我都不太敢坐，就是觉得那个速度和高度会害怕这样。现在已经家常便饭了嘛，对。直冲而上的云霄飞车，挑战心脏强度的弹跳座椅，转圈圈的咖啡杯，维护组的人员全力使出最兢兢业业的精神，看守每一个环节的安全。还有一个，
电启动运转。我们还有那边有两个波位量，对。摩电停。我们这一组摩天轮的话，一共两面加起来有9546颗灯。你算过？对。对小孩子来讲，儿童乐园就是他们的乌托邦。这个乐园我们就要把它维持的，让它运转的很顺利，然后该亮的灯都亮，小朋友就玩得很开心。也许这是我们第一次知道。这座在夜空下如此灿烂明亮的摩天轮，它身上闪烁的小灯泡有9546颗。下次等您进来游乐园的时候，要不要也数数看，摩天轮上是不是真的有9546颗？现在我们先一起数数看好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